全场准备。3就位，每组就位。大赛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好！西北省第1届民间发明大赛已经开始，这是我们本次大赛的评委：西北省物理学院院长陈峰、西北省化学教授张明以及高能物理学研究员李泰。我穿越回60年前已经1年了，而今天是高考。在穿越回来的这1年里，我让60年后才会诞生的可控核聚变出现。殷教授，您的室温超导材料在全球所有科研单位认真通过，属实。室温超导材料是可控核聚变之中最重要的一环，实验一旦通过，那将是我们大夏无限再生能源的时代。老师，你是这个时代最伟大的人。无限能源是参加高考，还是提前60年让你降临这个世界？谁呀？刘老师，小伙复习的怎么样了？我亲自送他去高考，终于等到这一天了。这次他一定能成为全国高考的理科状元。小虎，老师，搭把手。这啥东西？哎呀，我的妈！哎呦，这啥东西？小伙，这到底是啥呀？师傅，咱把这个东西放车上。好。上，哎呀！送哪儿？送到会展中心发明大赛现场。发明大赛？小伙，马上高考了，你要干什么呀？哎，你刘老师，爸，我决定放弃高考，参加民间发明大赛。什么？你疯了！这也是你改变命运的机会。李星火，星火，时间寒窗无人问。上天让我回到60年前的意义，就是让我提前将可控核聚变问世。今日一朝成名天下知，让我亲眼见证伟大时代的诞生。老师，实验场就在那边，咱们快过去吧。你们先去吧，我太紧张了，就在这里等结果。可控核聚变实现后，无限能源的时代就将到来。我已经太老了，5，我害怕我4看不见这一切。3、2、1，启动！公告全球，2084年11月，可控核聚变在大夏取得突破性进展。从上世纪50年代到今天，130年历经全国4代人努力，今日成功了。重来一世，我有60年的时间去见证无限能源的伟大时代。你好，我要报名。姓名？林星火，17岁。什么发明？可控核聚变。你能不能做点成年人发明啊？这是严肃的科学发明赛场，不是你搞笑地方。你懂什么？我这发明可是能突解社会上绝大多数分歧问题。你看，淘汰，什么玩意儿？懂不懂啊？哼！哎，干什么？主持人，如果接下来的参赛选手带来的所谓发明都是充满这些幼稚可笑的东西，我想那这个所谓的比赛并不需要评委。只是一个省级的民间比赛，要求何必那么高？民间的科学水准啊，令人堪忧啊！谁说不是啊？这都发明的什么玩意儿？这都是。在下一位选手上场前，我们先来公布一下目前的排名。目前网络投票数最高的是张寨村村民发明的电动捕鼠器，网络投票率率先打破了1万大关。主持人啊，如果这个发明比赛节目是这样形式，我看我们没必要在这浪费时间。这些人是在侮辱科学和发明。这些教授难道还盼望着民间发明大赛里发明个战斗机不成？丽丽，再坚持一下。还有最后一个参赛选手叫林星火，才17岁，比较有话题性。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今天最后一位参赛者登场。
民间发明大赛，又不是专业的，这些评委简直是在挑刺。就是，凭什么我们发明的就不行了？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今天最后一位参赛者登场。林星火，17岁，韩城第一高中高3学生。你是高3学生？目前是。那今天不是高考，你怎么不去参加呢？参加高考无非就是获得全国理科状元的荣誉，这对于我来说，不如今天站在这里来展示我的发明，因为我的发明将会引领这个世界前进60年。那你的发明是什么？老林，哎，你儿子上电视了！我儿子上电视了！是，快看！我的发明是核聚变，可控核聚变。放屁！简直是胡说八道！林星虎这小子魔障了，放弃高考参加这种节目，就是为了吹牛吧？什么是可控核聚变？让让，先生让一让！可控核聚变就是以海水为原料，在上亿度高温、太阳核心般的高压之下，让氢的同位素氘和氚产生聚变，从而释放出恐怖的能量。这什么意思啊？氢弹知道吧？啊，知道。听说威力是原子弹的上万倍。林星火造出了氢弹？没有，这个技术比氢弹还有尖端。什么？氢弹爆炸的一瞬间，它所产生的能量是这个星球上最强大的。可控核聚变技术就是控制这种能量的大小、长短和输出。那有什么用？发电呀，把这种恐怖的能量转换成电能，相当于核电站的上万倍啊！可控核聚变如果研究成功了，1升海水产生的能量就相当于600升汽油啊！世界上怎么可能有这样的技术？这小子真是魔障了！全球研究了100多年都没有研究出来的东西，他竟然说他造出来了！你简直是胡说八道，哗众取宠，是在侮辱我们吗？知道什么是可控核聚变？张教授，别激动。在上亿开尔文的高温和高压之下，海水中氢的同位素发生聚变反应，从而使庞大的能量转化为电。只需要铺设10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那么整个大厦将会进入无限电能时代。这就是可控核聚变。收视率在上升，快引导节目效果。收到。对于林星火同学的介绍，3位专家怎么看？陈台长，咱们收视率突破1%了，我们的直播片段也突破200万人了。好，本以为这次大赛会黄了，哎呀，没想到林星火会给我们带来这么大的惊喜呀！节目时间延长，收视率突破1了。台长，咱们原计划是10分钟比赛结束之后要放电视剧的。你个笨蛋！电视剧的收视率能有这么高？我有预感，咱们收视率能够突破5%的大关。这个可控核聚变是真的吗？你傻呀，能是真的吗？啊，让咱们的收视率能高就行。那万一是真的呢？那林星火将成为全球最耀眼的人物，而所有的工作人员100年之后也会出现在历史的课本，名垂千古呀！师傅，你们高3的学生突然发明出了可控核聚变。什么？大家快看，咱们韩城有个高中生参加了发明大赛，说自己发明了可控核聚变。这种节目啊，为了炒作，真是什么都敢夸的。嘿，林星火，你认识？他是我儿子同学，大家都说这一次高考他拿全国理科状元，那是板上钉钉的事，超级学霸。在学校连老师都要请教他问题呢。什么？为了上这次节目，你花费了不少时间在电脑上查阅了有关资料吧？现在世界上所有关于核聚变的资料并不准确。你算什么东西？质疑全球的科学家以及他们的共识吗？是的，你大胆！狂妄！个高中生竟然连全球的科学家都要质疑，
你不撒泡尿吵着自己？你送了什么东西啊？那么请问，现在有人造出了真正可以商用化的可控核聚变了吗？虽然没有，但是既然没有，那么现在所有关于核聚变的资料都只是理论，科学是以事实为基础的。所以，我愿将现在所有的资料都称之为幻想。竟然说我全球的研究都只是个幻想吗？荧幕效果根本不需要我来创造呀！哎呀，林同学，你怎么能说别人的是幻想呢？难道你的就不是幻想了？我的是实际存在的。那你拿出来呀！你们学校教出来的学生都像你一样是满口谎言的社会垃圾吗？你可别说，你的可控核聚变和你这个小盒子大小一样。我手里的东西不是可控核聚变。那你拿不出来，你就别在这。我拿得出来。那你拿出来呀！马上送到了。但是，我建议你们先看看这个。来，快点上分了。你是？有个叫林星火的参赛选手让我把这个东西给他。林星火，这就是核聚变。林同学，这是什么？当前世界并非造不出可控核聚变，高温可以实现，高压也可以通过磁约束线圈来进行模拟。但是，想要通过磁约束来模拟高压环境，就需要用到大量电。这是什么意思？可控核聚变是用来发电的，但是现在的可控核聚变却需要用到大量的电来发电。举个例子，开启可控核聚变1小时就需要消耗1万强，但发出的电量却只有5000强，所以浪费了5000千瓦。对，发电量为负数，则代表着亏本，所以可控核聚变并不能算是实现。要想让可控核聚变商业化，就需要让发电量变为正数。这谁都知道，但又是没办法解决的。要想让发电量为正数，那就必须要让磁约束造出的高压环境不再需要耗电。我做出来了。凭什么说你做出来？室温常压超导。室温常压超导体？不可能！室温常压超导，这是什么意思？室温常压超导体？那什么呀？室温常压超导体？刘老师，刘老师，您能帮我一个忙吗？好啊，难得你需要我帮忙。老师，我需要一个无菌设备，还有铜离子，以及一个最低温度能达到零下180度的实验环境。零下180度实验环境？你要做超导体吗？能吗？我的导师是高能物理学院的杨宇教授，我跟他好好说说，看能不能借到。但是你必须告诉老师，你到底要干什么？在绝对的零度环境之下，很多金属都会发生超导现象，而我要在这种环境之下更改铜离子的离子态，搭配出一个正常的比例，然后呢，实现室温常压超导。这是全球科学家梦寐以求的材料。不过你有梦想，老师会支持你的。但是这有点太天方夜谭了。室温常压超导体，1年前你就说要做，我都没有当回事儿。什么是室温常压超导？谁能发现室温常压超导，他就能得诺贝尔奖。诺贝尔奖？你做出来了，恭喜！啊！你的儿子，我的学生林星火，他可能会被写进全球的教科书啊！什么？他可能会走进斯德哥尔摩市政厅，穿着燕尾服，鲜花舞蹈。那是什么地方呀？诺贝尔奖的颁奖地。什么？就算是没有发明可控核聚变，就凭室温常压超导体，全世界都会记住他的名字——林星火。常温的，不是低温的，真的是常压超导体。这肯定是魔术。室温超导是改变世界的材料，怎么可能被一个高中生发明出来的？什么室温常压超导？不知道呀。但是看专家这个反应，这苏丽丽，现在不要再多说一句话了。为什么？我们不需要再任何的话题和炒作。我感觉他的发明有可能是真的。什么？什么真的？
你知道这个东西的意义是什么？你究竟是什么人？提前60年，将他带到这个时代的人。练了个磁悬浮的魔术，就想骗过我们吗？师傅，你造出了可空核聚变了吗？你拿不出来对吧？我一眼就看出你小小年纪不是个好东西，从小就学会造假。超导材料可以造假，你的可空核聚变装置在哪呢？在哪呢？说！已经到了。什么是室温常压超导呀？我刚查了，这可是能改变整个世界的材料啊！我说了吧，这林星火肯定不会吹牛，他是我儿子同学。上次他们班主任刘老师开家长会的时候就说过，林星火神一样的存在。星火他大伯，下午赶紧来家里，星火好像有光宗耀祖了。闺女，赶快回来，咱隔壁的林星火呀，可能要成大人物了。他们老师说了，他有可能获得诺贝尔奖。你赶快回来，你也露个脸啊！如果他获了，可能全球的记者和记者呀。老师，刘汉龙又给我打电话干什么？虽然我让您失望，但是我的学生会让您骄傲的。超导，可控核聚变，你和以前一样大言不惭。我没有你这个学生。孙院士，你一个秦国人，怎么想起给我大夏的人打电话？恭喜啊！恭喜什么？听说你们大夏的高中生发明了可控核聚变，哈哈哈！核聚变技术100年内就可能有突破。这学生竟然说他的学生能发明出来，人呐，有人！停着！我必须让这个节目马上停播。掉头去韩城，我要亲自去收拾他们，不然的话，整个世界都不知道怎么嘲笑我大夏呢。喂？什么？超导？可控核聚变？什么液氮制造零下180度的超低温，才有可能让金属达到超导的磁悬浮状态，而现场是常温是常压，这种石破天惊的东西问世了。来人啊！马上安排去大夏汉城的飞机，快！全球科学即将出现颠覆性的时刻了。是。老徐啊，你远在祖国也听说了？我已经看过直播了，这个常温超导很可能是真，这不是他大夏的事，这是全人类的盛世啊！快机场！超导你能做出来，但是你该不会真的凭一己之力做出了整套核聚变的体系吧？后卫，朱总编。什么大惊小怪的？西北卫视的民间发明大赛，有一个叫林星火的高中生，他发明出了可控核聚变。他的室温常压超导已经得到了初步的证实，短短5分钟的时间之内，大夏已经收到了来自60多个国家的通讯啊！朱总编，现在已经有超过30个国家的科研团队要赶往大夏，要赶往韩城了。这就是传说中的可控核聚变？对，就是传说中的可控核聚变。现在全世界都在等着它拿出来呢。快看，大家把手里的活暂时放下。如果这是真的，这有天大的新闻。现在我宣布，成立至少10个技术小组，多20个，立即火速的开往韩城。我们要拿到第一手资料。是，韩城。我们要组织2个采访队，到林星火的家庭采访，家人、到邻居，采访到所有认识的人，要快呀，要
时间赶了，我们就跟不上采访了。是。快！现在全球的新闻媒体都在赶来的路上，而我们距离近，这是最大的优势。3小时内必须到达韩城。遗憾林心火不是我楚国人呐。到了吗？这么久还拿不出来，这根本没有制造出来。到了吗？喂，直接送进来吧，辛苦了。啊，这就是可控核聚变的设备。对对对，就这个项目，是我捣鼓了1年多了。东西送到了，辛苦了，谢谢。这就是可控核聚变，这就是可控核聚变，这就是可控核聚变的设备。今天是你改变命运的机会，林星火。上天让我回到60年前的意义，就是让我提前将可控核聚变问世。哎，不能拍，为什么？科技含量过高，不宜展示。都离远一点，是林星火的，千万不要拍摄到细节。收到。这就是所谓的可控核聚变。可控核聚变怎么只有这么大点？光加热装置就要有一间房子那么大，再加上聚变反应时电能转换机制以及磁约束装置，再怎么小也得有1栋楼那么大才可以。这些社会败类，我怀疑他们借杨教授您的名字借机炒作。林星火是刘汉龙的学生，而刘汉龙曾经是我的学生。最近老给我打电话嘘寒问暖，我以为他是在巴结我。你这么一提醒啊，我明白了，原来他是在利用我的名头在外边炒作呢。虽然我让您失望，但是我的学生会让您骄傲的。各国的学界同僚都在打电话讽刺我，今天我就要整个大夏再无刘汉龙和他的学生林星火的容身之地。想利用我，休想！在我生命的最后时刻，竟然有机会看见核聚变的问世，值了。爸，明天发明大赛出现了，正在看。对，就是林星火。他拿出的超导是真的，但我认为可控核聚变依然是我们短时间内无法迈过的坎儿。爸，如果真的能运行成功，那对我们大夏来说，不是对整个世界，对整个人类文明都是开天辟地的里程碑。爸，这是您追求了一生的历史时刻呀！马上安排直升机，我要亲自去汉城，见证历史的诞生。是。老王，可控核聚变的瓶颈是全世界的瓶颈。如果我们有一点点突破，我们都将走在全世界的前头。计算量太大了，听说上这个已经是上市50升级。小陈啊，40余年了，我们始终解决不了这些问题。可控核聚变成为促进人类科学发展的
枷锁。老王，40年，我们从无到有，已经解决了很多问题了。乐观点。也许有一天，我们的子孙实现了扩坑核聚变，可是我配死了，不知道这样。我努力活久一些，我替你看。爸，都安排好了，我们出发吧。好。这难道是真的？全世界都解决不了的问题，怎么可能被一个高中生发明出来？李教授，你失态了。是我想多了。这是真的，是已经完工的成品，对不对？如您所想，这怎么可能？体积这么小，那个箱子都能装得下。在60年，可控核聚变装置的体积已经变得很小了，不再是一个巨大的反应堆。世界上第一台计算机有一座房间那么大，但现在我们却可以把它装进口袋里面，但它的功率却是房间那么大计算机的上万倍。可控核聚变亦是如此。哼，黄口小儿，第1代都不可能，却说你到了第3代。你的意思是说，你的可控核聚变不仅仅造出来了，还领先了几个时代？我知道了，第1台可控核聚变有一座山那么大，但现在这是第3代。所以它是成品？是。它可以使用吗？可以。它可以升降发电吗？当然。那我们立即开始验证。但是，你们想好了吗？真的要在这节目上面进行验证吗？你们想好了吗？真的要在这节目上面进行验证吗？你的意思？我的可控核聚变装置还没有来得及制造变压器，它输出的电量很有可能会超出你们的想象。是超出我们想象，10万千瓦、100万千瓦？难道是500万千瓦时？500万。这只是它瞬时发电量的一个顶峰。什么？3分钟之内，可控核聚变的发电量能达到至少10亿千瓦时。扯淡！林星火，你知道10亿千瓦时是什么概念吗？一个火力发电站1天的发电量只不过是700多万千瓦时，而你的装置3分钟10亿是至少。你科学是严谨的，你不要陈教授，我也是严谨的。如果你一定要让我运行装置，那么我先说好2个后果。如果你们能够接受的话，我随时可以开始。抽干整个西郊的电力，然后让整个韩城瘫痪。谁来承担这样的经济损失呢？所以还要继续实验吗？如果真是如此，那责任岂不是我西北卫视？台长，咱们收视率突破40%了！40%！这就意味着整个大厦10几亿人，有40%的人在同步收看咱们的直播。台长，咱们的网络直播人数突破9000万了啊！9000万！那么我先说好2个后果，如果你们能够接受的话，我随时可以开始。这还能有后果？第一，装置运行后会消耗大量的电力，消耗多少？抽干整个韩城西郊。什么？不可能！我虽然不是什么专业人士，但是我也知道抽干整个西郊
代表着什么？就凭你这小小东西，就想抽干整个西郊，风大也不怕闪了舌头！哼！第二，它正是预示会产生超过10亿的天瓦时电，但是整个韩城根本没有处理这种1级单位的变压器，这也就意味着这庞大的电力会涌入韩城千家万户。然后呢？这就代表着韩城的所有电力设施将全部瘫痪。全城电力瘫痪。台长，网友们都说了，想让可控核聚变进行验证。验证？你没听说过？要是真的验证的话，有可能让整个韩城电力瘫痪，这个责任谁来承担？台长，您不是说了吗？他发明不出来这东西，你怕什么呀？对呀，差点让这小子给唬住了。哎，台长，说是离谱40了。40啊！快让他进行可控核聚变的验证。这不行吧？说是会让整个城市电力瘫痪，会造成极大的经济损失的。你上去啊！真的相信他一个10几岁的毛头小子，上下嘴唇这么一碰，你就当真了？收到。零星火，口说无凭，请尽快开始验证吧。为了科学现身是我们节目的宗旨，该装置造成的任何后果和经济损失，我们节目组全部承担。该装置造成的任何后果和经济损失，我们节目组全部承担。这不是小损失，经济损失可能会超过20亿。你认为我们这么大的一个节目组，连20亿都拿不出来吗？哼，林星火，我一直觉得你在装神呢。现在你的后顾之忧也解决了，你还在犹豫什么？开始啊！赵官道，咱们少说话，这可是理论中的可控核聚变，谁也不知道具体是什么。万一要是个真家伙，到时候韩城真的瘫痪了。我会真的相信？再说，主持人都说节目组去了，你怕什么？林星火，快开始啊！我的装置可能会瞬间抽干整个西郊，释放出的电力可能会让整个韩城都……你来来回回就这句话，这节目主持人都说了，节目组负责，你怕什么呢？啊，林星火，我看你这个核聚变也是个魔术道具，现在让你开始验证，你又退缩，还在装神弄鬼，今天就是要拆穿你。我认为负不起这个责。不可能。那要是加上我呢？吴教授，你怎么样？老夫负得起这个责吗？杨教授，你认识我？哦，不，也对，你和你的老师刘汉龙一直在打着我的幌子，招摇撞骗。哼，认识我也不奇怪。哎呦，杨教授！观众朋友们，让我来隆重的介绍一下，这位是大夏高能物理学院物理学教授杨宇。高能物理学院的教授杨教授，天哪，这谁呀？比咱们请的陈松教授还厉害啊！那能是一个级别的吗？人家陈教授最多也就是研究理论物理学，杨教授那可是每天冲入火箭发射中心、量子研究中心的人呐。我今天就是来拆穿你的，小东西！刘汉龙是你的老师吗？啊，刘汉龙不是个好东西，你也不是个好东西。是要搞实验吗？你不是要抽干整个西郊的电力吗？啊！今天我倒要看看你是怎么抽干整个韩城的。好。刘汉龙就是社会人渣，他的学生能有好吗？星火，你怎么这么晚还没有回家呀？天太冷了，来，快把围巾围上。也是啊，别冻着了。谢谢老师。走，老师送你回家。老师，
我送您吧。行，你来带我。这是科技展的门票，以后别来找我了。老同学，看你这话说的，你喜欢物理学，这是科技展的门票，你去看看，对你会有帮助的。刘老师，辛苦您了。只要学生喜欢学，老师呢就是呕心沥血也要想办法，就怕学生不学呀。高中时光短短的3年，是刘老师您改变了我的一生。社会人渣，学生能有好吗？再问你，回答我，刘汉龙是不是你老师？他是我的班主任老师，亦师亦父，亦师亦父。果然是蛇鼠一窝。刘汉龙从年轻的时候就不是个好东西，这么多年过去了，本性难移，狗改不了吃屎。刘汉龙是最让我丢人的学生，教了这么多学生，最看不起的就是刘汉龙。在我的学生里边，混得最差的，现在也小有名气了。而刘汉龙偏偏最没出息，在一个小小的高中里边当老师，我丢不起这人。现在他更是教出了你这么一个玩意儿，竟大言不惭说自己发明了可控核聚变来博取关注度。哼，你知道什么是可控核聚变吗？你能说清楚它的原理吗？别说你了，就是你的老师刘汉龙，他懂吗？杨教授，他懂吗？杨教授，送您一句话，同时这句话也是我老师毕生的心愿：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你本身不行，不代表别人也不行。哼，可笑之极！我今天就是来拆穿你的谎言的。可控核聚变，可笑之极；正向发电，可笑之极。你说你能抽干西郊的电力，然后再发出1级单位的电力。好，我今天就在这儿看着你，我看着你发电，我看着你让韩城断电，我看着你是如何让一个城市瘫痪的。所以你承担所有责任，对吗？我承担。您不用说了。主持人，可以开始。哦，好，好，好，太好了，快准备开始。所有工作人员注意，现在零星火统一验证装置了。各单位不许掉链子，每个环节都完完整整直播出去。现在网络收视率已经破1了，谁都不准掉链子。老师，我是您的学生林星火，我不知道您是否在电视机看着我。是，对不起，我今天没有参加高考，没有获得你梦寐以求的全国理科状元。没有对不起，你做的对。但我今天选择了一个更加广阔的舞台。我相信，当我拿出长文超导的时候，全世界就已经开始关注我了。而现在，您的学生又即将拿出一个震撼世界的产物。他提前60年来到了这个世界上。老师，您的老师杨宇教授他也来了。他说，您是他最看不起的一个学生。但今天，您的学生又将告诉全世界，你的老师刘汉龙是这个世界上最优秀的老师，因为他培养出了我。哼，你别给自己脸上贴金了。
你现在把牛吹得越大，待会儿失败了，你老师刘汉龙的名字就会被抹黑呀、今天之后，怕是全世界都知道你老师叫刘汉龙了吧？谁说不是？他老师的名字今天就要臭大街了。韩城的所有民众请注意，1分钟之后西郊断电，2分钟后超过11千瓦时的电力将会涌入整个韩城，还请大家及时关掉电闸，拔掉插销，远离电源、电线等地，注意安全。媳妇，你说他知道韩城有多大吗？全城停电，这孩子可真敢吹。还请韩城电站注意，及时关闸，以求将损失降到最小。我是陈峰。可控核聚变技术一直以来都存在于理论中，没有人能够预测到它真正的实效有多大，也许会超乎所有人的想象。我个人相信，离心火所带来的发明是真实的。这话听起来有点不可思议，但古往今来，科学不从来都是如此吗？陈教授，你怎么？大家听从他的，远离电线，远离电源，韩城真的会停电。这次核聚变实验可能会造成大量的经济损失，但是主持人刚才表示说节目组承担。啊，对，我们承担。还有，杨宇教授也说过，他和节目组共同承担。能让韩城瘫痪，我把脑袋拧下来。站长，民间发明大赛有人发明了可控核聚变。发明者说，1分钟后韩城西郊电力都会被抽干，然后超过10亿千瓦时电力会涌入韩城，造成电力瘫痪。你是文盲吗？你知道10亿千瓦是什么概念吗？你读过书吗你？滚！是。李先生，可控核聚变已是被发明出来了。半分钟后，可能会有超过10亿千瓦的电力涌入韩城，造成整个韩城电力瘫痪。你迅速做好准备。啊？不是，这有疑问吗？不是，这不是开玩笑吗？可控核聚变技术至少100年内都不会有突破，这怎么可能呀？大夏高能物理学院院长陈开天先生听闻喜讯，已经在赶来的路上。同时赶来的还有全球记者、金国物理学泰斗、赵国物理学院士、楚国科研团队等，你比他们更懂。所有人，火速回到工作岗位，韩城电站立即进入黄色预警状态。是。半个小时，必须赶到韩城。是。我要亲眼看见韩城断电。老王，你的在天之灵和我一起见证这历史的时刻。杨教授，您是否愿意按下这个按键呢？哼，老夫不屑于参加这丑陋的游戏。我来。如果这个是真的，我将成为历史上第一个启动可控核聚变装置的人。如果是假的，我也是这场闹剧的最终人。20秒之后，您将被载入史册。20秒之后，您将被载入史册。10秒之后，你们将会看见科学之美。
5。全体工作人员做好准备，不要漏掉一丝细节。知道。设备正常，直播信号正常，机位就绪。4、3、2。考试结束，考生立即停止答卷。10年寒窗无人问。今日一朝成名天下知。陈教授，请开启又一次工业革命吧。假的，这是假的。光，怎么会有蓝光？这蓝光不像是从这个箱子里面发出来的，像是整个空间的各个角落都在发光。这是怎么做到的？零星火，这是怎么做到的呀？这是光子运动发出的色彩。光子。可控核聚变是强相互作用力，它能够让空气中的电子剧烈拍击光子，就像拍皮球一样。当足够剧烈拍击之下，光子的振动频率也会越来越大，这就让人的肉眼所见。当拍击频率达到了一定的界限，就会产生共振的连锁反应。当拍击频率达到了一定的界限，就会产生共振的连锁反应。技术之中，只有核聚变这样的强相互作用力，才能够促使整个空间之间的光子全部产生剧烈振动，产生连锁反应。还有一种可能，所谓的蓝光只是一种魔术。你说启动装置后，韩城会停电，现在韩城停电了吗？对呀，咱们就在韩城的西郊啊！果然是骗人的，不是说会抽干整个西郊的电力吗？你看，这也没动静啊。杨玉教授什么呀？杨教授都亲口说了，可控核聚变100年之内不可能实现，那都被拆穿了，还搁那里强撑？不见棺材不落泪呗。老林啊，你这是南郊还是西郊啊？南郊。老王，你那是西郊吧？没停电，我都接了4、5个电话了，都是问我停没停电。可能还没有那么快吧。老张，你那是西郊吧？有没有停？没停电，我正在看直播呢。对了，林星，我真的是你学生啊？是的。你们的牛逼吹大发了，一个高中老师，一个高中生，居然说造出了核聚变，现在连人家杨教授都惊动出来了，我看你们怎么收场。是来了。爸，你说他能成功吗？我不知道，可是他制造出了强相互作用力。啊！这么小的年纪制造出强相互作用力，已经是相当难能可贵了呀。 100年前就制造出了强相互作用力了，可是100年来，全世界却依然停留在这一步，不能再前进，哪怕半步。这已经很了不起了。我希望它开天辟地，实现人类的一大
而不是仅仅只是了不起啊！西郊停电了吗？没有，一切正常。8分钟了。现在呢？西郊停电了吗？一切正常。果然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喂，李先生，西郊停电了吗？韩城电站有异动吗？暂时还没有。报告，西郊出电有异动。什么？监控显示西郊耗电有异动，流速度增快，比平时增快了多少？3倍、4倍、14倍了。站长，7倍、10倍了。有了，有异动了，有，现在有异动了。停电了吗？哼，核聚变它需要时间，需要多长时间？3分钟，3分钟之内，它会积蓄大量的电力，然后正向对外输出放电。你和你老师一样，满嘴的谎话，不学无术。哼，3分钟之后如果没有任何变化，你是不是要说一声技术故障？你和你老师狼狈为奸，目的就是博取关注，哗众取宠。你老师刘汉龙是土生土长的韩城人，你也是土生土长的韩城人，整个韩城出不了一个好东西。杨教授，这是林星火和他老师的个人行为，我认为您不应该带上整个韩城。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一个韩城出了你们这样一对师生，足以说明此地穷山恶水出刁民，男盗女娼。他凭什么这么说？我们韩城哪有他说这么难看？你们还不知道吧？他扬言自己发明了核聚变，如此吹牛，丢人都丢到国外去了。现在国外有多少贵宾都在询问这件事儿，不出一天，我大夏将成为全世界的笑话。世界各地人人都在嘲笑我大夏之人。国外都知道了，这消息怎么传播的这么快呀？可控核聚变太惊世骇俗，全球皆知，并不为奇啊！这可怎么办呀？如果星火发明是假的，那全球岂不是都要笑话大夏呢？可如果是真的，那全球将仰慕我大夏有如此人杰。杨教授可是权威，他都说了，不可能。现在光我所知，赵国、楚国、秦国的科学团队和记者们正在赶往大夏的路上。他们来了，还不知道怎么嘲弄我，不知道怎么嘲弄整个大夏呢。在大夏国内丢人也就罢了，竟然惊动了外国贵宾。你们今后让我如何在世界科学界面对别人？韩城，肮脏之地！这该死的林星火，竟然惊动了国外的贵宾啊！这该死！就是，他会成功的。在大夏丢人不可怕，在洋人面前丢人是我无法承受的。我杨宇今后的学生再也不收韩城人，凡是韩城人都是我大夏的耻辱。我杨宇丢不起这个人。那你是哪国人啊？大夏人。你口口声声洋人，一句一个国外贵宾，也被称之为大夏人。我大夏人出门在外抬头挺胸，没有任何一个大夏人会仰仗所谓的国外贵宾而活着。我大夏人有自己的骄傲，
有自己的切节。你也配拥有气节？刚才杨教授说，你再也不收韩承仁为学生，是因为韩承仁给你抹黑了，是给我大夏抹黑了。在我看来，像杨教授这样跪久了再也站不起来的丧己之犬，根本不配当老师。你不收韩承仁为学生，韩承仁也不屑成为你的学生。大人，你敢对杨教授无礼？老师刘汉龙前半生瞎了眼了，拜你为师。若有一天林星火住到大夏学界，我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并非科技复兴，而是要根除我大夏400多万平方公里内所有如你杨教授一般的丧己之犬。好大的胆子！我瞎了眼。所有如你杨教授一般的丧己之犬，好大的胆子！有病！你知道杨教授是什么人吗？你说话太过分了。那您说他是什么人？陈开天先生亲口承认能接济他的人。那就算是他陈开天也瞎了眼了。你敢辱骂我的恩师？钦点一条丧己之犬的人作为接班人，那么其本身也不是什么好人吧？不许辱没陈泰斗！1分钟！1分钟之后，超出你们认知的科技就会降临整个韩城西郊。这个林星火太狂妄了，父亲，他居然说您……父亲，您别生气。他说的没错，我眼瞎了。父亲，我们就应该研究我们自己的科学和学术。杨宇口口声声国外贵宾，一句一个洋人的看法，他不配进入我们大夏的高能物理学院。父亲，那您的意思是？还有多久到韩城？最多1个小时。不行，半个小时必须到达。不管林星火成功与否，我都要登上舞台，替他说一句话。什么话？这般少年，大夏越多越好啊！那个3楼就是林星火的家，去砸了他家，让韩城赤裸的狗，让我大夏在外国人面前丢人。今天我儿子本来要放在杨教授的门下，就是因为这个林星火，那杨教授又说韩城人事了。我要替我儿子讨回公道。走。谁呀？他就是林星火他爸。要干什么？张子顺，干什么？光天化日之下，你们是干什么的？就是林星火的老师和林星火一起招照片的人。现在走！打！喂，闺女，千万别回来了！你星火哥呀，成了大夏的罪人了，他辱骂了杨教授，这会一群人呢，都冲进来了，千万别回来，千万别回来了！让我儿子没了前途，我打死你！网络同步收看直播人数突破3亿了，台长，收看直播人数破4亿了，同步收视率突破70%了，史诗级呀！好，太好了！台长，咱们的收视率突破80%了。80！我从没有想到，我们西北卫视会创造如此的辉煌呀！啊，对，师兄，韩城西郊建成了没有？没有吧？看来一切只是林星的意见。台长，如果西郊不停电的话，其实我们就没有办法维持这史诗级的收视率了。看来
终归是仙。站长，西郊可空分停电了。站长，西郊童子村因为不明原因断电。站长，出大事了！西郊北市区不明原因停电。站长，南城区停电了。站长，主车区停电了，西郊主车区也停电了。站长，西郊被抽干了。真的，抽干了西郊。这做的是哪一门我二是连累我给你道歉。如果星火没有如此冒进，他就在考场中，他会成为全国理科状元的。星火父亲，我始终坚信，你儿子，我的学生，会一鸣惊人的。老刘，西郊停电了。老林，停电了！停电了！星火成功了！怎么回事？该不会真的停电了吧？怎么可能？停电了。喂，我马上抵达大夏的韩城，现在正前往西北卫视的演播厅。你说什么？林星火的父亲和他的老师在家中被人殴打了？这样的天才，你大夏竟然往外赶，那么你就别怪我赵国收入麾下。申请他们无法拒绝的条件，邀请林星火和他的师傅刘汉龙加入我们赵国。邀请林星火担任赵国高能物理学院的副院长，教授职称，年薪10亿。若是林星火同意，我们赵国可以为其授勋为赵国国之主。年薪50亿，邀请林星火加入楚国，授予楚国千年第一人勋章。大夏不要，我楚国要。父亲，楚和赵国可能会挖我们的矿场。放肆！我们大夏国事，请让他人染指。爸，刚刚接到消息，林星火的父亲及老师刘寒山在家中被人上门殴打，殴打者声称他们是大夏国的耻辱，还声称他们都把人丢到国外去。爸，爸你怎么了？你是怎样工作的？为什么不对林家进行保护？为什么？停电！停电了！真的停电了！现在灯火通明，林星火就过去3分钟了。演播厅就在西郊，现在并没有停电呢。虚来晃去，我看你还有什么好说的？不要在这里招摇撞骗了。10秒钟，10秒钟之后，超过10亿的电压将会涌入这座城市。所有收看电视的观众朋友们，此刻开始，远离电源，拔下插手，远离电子物品。一场电力风暴将降临这座城市。林星火，我看你能招摇撞骗到什么时候？
停！5、4、3、2、1。停电了。是的，父亲，大夏古往今来，别人想都不敢想的事情，他做成了。国事不可辱。父亲，我会想尽一切办法留下林星火，会给林星火全家一个交代。传我命令，在，立刻派人保护林家。是。西郊愁罡，你已经蓄满了能量，是时候爆发出你可怕的一面。提前60年将你带来了这个世界，前世我没有活着看见核聚变在全世界普及，没有看见太空电梯的问世，没有看见大宇宙时代的到来。此生提前60年的我，能否看见这一切的发生？通告全球，2084年11月，可控核聚变在大夏取得突破性进展。从上世纪50年代到今天，130年历经全国4代人努力，今日成功了。林星火，真的实现了吗？实现了。你又在变魔术了吧？是在变魔术吗？杨教授，3分钟内会有超过10亿千瓦时的电力涌入这座城市。世界上没有哪一个魔术会变出这么高的电压。10亿千瓦？你是个文盲吧？你知道10亿千瓦这是什么概念吗？你啊，一座火力发电厂每天才能发出700多万千瓦的电力，你懂得电吗？你连电的基础概念都不懂。你们当然不懂，因为这一切已经超出了你们的认知。10亿千瓦时是什么概念？一个大型火电站一天的发电量为750万千瓦时，一个大型核裂变的发电站一天发电量为2400万千瓦时。你要眼睛了！我问你，10亿千瓦时是什么概念？一座一线城市一天耗电量为1亿千瓦时，韩城一天耗电量为4000万千瓦时。我让你闭上眼睛了，你听见了没有？站长，我不知道啊，我不知道呀，我没有概念啊，历史上没有发电量超过10亿的呀，没有记载啊，数这么大，我完全没有概念呀。不对，啊，你刚才说一线城市一天的耗电量为1亿千瓦时？是啊。你刚才说一个核电站一天的发电量为2400万千瓦时？对啊。刚才说的度量单位是天，可是林星火说3分钟内，他是说3分钟内核聚变装置产生的发电量为10亿千瓦时，他是说3分钟内呀。如果3分钟发电量过亿，那意味着一场电力风暴席卷韩城电站，我们没有那么大功率的变压器，我们的变压器会全部爆炸呀。可他说的10亿，3分钟内10亿呀！如果3分钟电力超过10亿，那么韩城整个上千部的变压器都会爆炸，到时候所有的电线、电缆设备全部瘫痪。哎呀，过载电量形成了一种风暴，整个韩城所有工厂器械都会烧毁，所有正在使用的家用电器都在燃烧，所有人通知所有人回到工作岗位，时刻准备应急措施。是。韩城总电站，请求支援。是不是没信号啊？
韩城紧急广播！紧急广播！一场电力风暴即将降临这座城市，请各单位，请所有民众做好准备，迎接即将到来的电力风暴。请关闭电子设备，拔掉家用电器插销，远离电源。11点呀，放屁！这林心福，都被杨教授拆穿了，那紧急广播，居然相信他，真是不解气！我要到林海家揍他一顿才行。真是不解气！我要到林海家揍他一顿才行。我有一个梦想，是看见可控核聚变普及的那一天。当我们拥有了无限的能源、无限的电能，这个世界就不会再有饥荒，不会再有战争，而我们将会去角逐更加遥远的宇宙深空。你就可劲的吹吧！我实在想不到，只能用于军事的可控核聚变和饥荒有什么关系？张教授，你能专业一点吗？陈教授，我纵职业啊，纵职业啊，有了这种能源，即使是天寒地冻的不毛之地，我们也能够搭起温室大棚、机械式智能化送水。温度不够了，我们就在大棚里安装空调，24小时恒温。如果没有阳光了，我们就用人造紫外线。如此一来，世界上任何地方都能长着农作物，从此再也不会有饥荒。扯淡！大棚里安装空调中惨，电费不要钱了吗？庄稼才值几个钱。当可控核聚变一旦普及了以后，电费就不需要花钱，因为可控核聚变的主要原料就是海水，海水是无穷无尽。还能这样？新能源带来的是和平。自古以来的战争都是来源于资源的争夺，古时候是粮食争夺，而现在是能源的争夺。化石能源、石油能源，可当可控核聚变出现的那一天起，这一切都将变得没有意义，因为这一刻成为了无限能源。爸，他们说的是真的，这是林星火的梦想，也是我跟你去世的王叔叔追求了一辈子的梦想。未来，甚至神秘的深空，我们不会再继守。可控核聚变只是第一步，全球普及是为了大航天时代之夯实。你还有第二步计划？太空电梯，我想要亲手设计太空电梯。什么是太空电梯？太空电梯，火箭是这个世界上最不实用的交通工具。如果航天工具无法革新，那么太空的探索将永远停留在目前的水准。而太空电梯便是真正的超高效的往返于太空和地球之间的交通工具。利用地球自转的离心力，将发射器甩入太空之中，这便是地球物理的初级利用，也是可控核聚变普及之后我的第二步。太空电梯，爸，这世界上会有这样一种交通工具啊？为什么鸟你？可控核聚变证实了吗？你的10亿千瓦时电能证实了吗？一直在这里高谈阔论。这是电压不稳定。10亿千瓦时只是起步，现在已经开始了。快断电！电来了！总兵，电流有没有异常啊？他充了近100万千瓦电力后，现在开始输入电力了。他真的给韩城输入电力了，输入了多少？2亿千瓦。
良医前往涌入这座城市是一场灾难，幸亏良医前往仍然处于可控范围。站长，有示意前往建议涌入这座城市。什么？先生，是无意的。快，切断整个城市的电力供应！是，站长，排长，20亿了，我的电闸瘫痪了。不是说有10亿吗？45亿前往，不可能！一线城市45天的总耗电量，3分钟内就发出了这么多。核聚变，这就是核聚变呀！真的停电了！小哥，一定是小哥！你不会真的相信一个高中生能发明出核聚变吧？哈哈，我就说他是短暂的停电。那小哥没事？吓死我了！我还以为他真的发明出来了核聚变。成功了！他成功了！10亿千瓦时电力瞬间涌入这个城市！天太冷了，来，快把围巾围上。你也是不知道爱惜自己。谢谢老师。走，老师送你回家。只要学生喜欢学，老师呢就是呕心沥血，也要想办法。真没想到这个地方走出了一位即将改变世界的大人。老林啊，是我太狭隘了。之前我还说，星火放弃高考，大夏国就会损失一位高考状元。现在虽然你们失去了一位大夏的高考状元，但这个世界却多了一位17岁的诺贝尔奖获得者。敌人代表楚国诚邀林星火加入楚国物理学院，年薪50亿，封国士。封国士。国士？二位，您这是受伤了？啊，没事，来。啊，不敢。请问您是林星火的父亲林海？啊，我是。来我们楚国吧，在楚国断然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我见证奇迹的诞生，你做到了。不好，如果世人承认了他，那么我变成了整个大夏的小丑。今天我们电视台的收视率已经突破了80%，整个世界至少有10亿人在目睹着这一切。从今天起，你的名字将响彻整个世界。李星火，你成功了！恭喜啊，林星火同学，恭喜啊！是时候了，我们进去吧。自古英雄出少年，我求索了一辈子的东西，没想到在我临终前才有机会验证，他出自大夏少年之手。陈院士，大夏物理学泰斗，老师。快，我要第一时间见到林星火本人。他成功了，这是史诗级的成功！快，一定要拿到第一手的资料。我叫陈开天。陈教授，我是林星火。看到你拿出超导的时候，我就往韩城赶。
这紧赶慢赶，还没有赶到你让这座城市断电的一瞬间。老师，千万别让他给蒙骗了。杨教授，事实都摆在面前了，你说这些还有意义吗？其实我早在20年前都已经发明出来了。什么？什么？只不过关键的资料丢失了，所以一直没有进展。今天我终于弄明白了，原来是刘汉龙窃取了我的研究资料，而林星火正是刘汉龙的学生。我敢断言，是林星火窃取了我的研究资料，才发明出来了可控核聚变。是吗？是吗？当然，不过你能学会也算是个人才。老师，我愿意破例收入他为大夏高能物理学院做我的学生。他虽然年龄小，但是能够破解我的研究资料，表明他非常值得我破。林星火，你觉得怎么样啊？笑什么？算个什么东西啊！也配！你说得好！你有什么资格收林星火先生为学生呀？我冯科代表赵国诚邀林星火先生加入我们赵国物理学院，担任副院长、教授职称，年薪10亿，并为其授勋为我赵国国之助。之助？赵国冯科。九爷，我大夏的事情什么时候轮到你赵国插手了？你算个什么东西？妙哉呀！杨教授真可谓天下伪君子之第一人呀！强行霸占别人的研究成果，说是自己的发明，还假模假样的要收别人为学生，这样一来，是不是就可以彻底的霸占了别人的成果呀？这本来就是我20年前的论文，只不过我丢了，怀疑是我的学生刘汉龙偷走的。现在他的学生又拿了出来，这难道是巧合吗？你的研究成果？当然。你杨宇是什么水平，我不知道吗？还是这天下人不知道？就你这一瓶子不响，半瓶子晃荡的样子，你也好意思说这些是你的研究成果？那你说？可控核聚变的关键一环常温超导体的主要原材料是什么？是我大夏的机密，休想套我的话。既然这样，那咱们就重新换个话题。它的可控核技术在启动之前会产生蓝光，这蓝光是什么？强相互作用力之下，电子拍击光子产生的振动频率，让光子用肉眼看得见。这个强相互作用率加光子振动频率的公式，你写得出？氢的同位素刀核川组聚变公式加上温度、压力的计算方式，你写得出？电解水产生氢，那怎么从氢中获取它的同位素刀核川？这个你总该知道吧？不要拿着幼稚的话题来考我！不要再装了，你根本就不是核技术领域的研究人员。20年前不是，现在不是，以后也不会是。你什么也不懂，你凭什么说？20年前你的论文被别人剽窃了？无论如何，可控核聚变技术是我大夏高能研究院的成果，绝对不是一个高中生能够发明出来的。林星火，林星火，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是否愿意拜入我的门下？念在你有才华的份上，我可以破格将你招入大夏高能物理研究院，未来将有一份不错的科研工作。这可是你祖上冒青烟，3辈子积德才修来的福分呐！怎么样，
你可不要不识好歹。如果拒绝了我，可大夏将难有立身之地。先散了吧。什么意思啊？可供核聚变已经尘埃落定，它的功率和成功是毫无质疑的。林星火，你作为发明人，老师，我才是发明人。闭嘴！林星火，你作为发明人，又遇到了这么多的麻烦事，这里不是谈话的地方。那在哪里谈？要谈什么？你才17岁，还未成年，有些事情要和你的父母、老师一起谈谈比较好点。谈什么？今天是高考，你放弃了高考，对你的前途问题是值得谈谈的。同时，核聚变怎样运用、如何普及，以及你说的电梯，我们都非常感兴趣。这个问题都必须好好谈谈。还有，你是大夏人，今后需不需要继续做一个大夏人？这个问题需要非常好好谈一谈。那个冯教授，陈老先生，你远道而来，有失远迎。现在我们大夏内部有些事情需要解决，您还有什么事吗？零星火是全世界的零星火，并不只是大夏的零星火。他是大夏人，可是科学无国界呀。他是大夏人。林星火，我赵国带着诚意前来邀请你，我们可以给出你超高的年薪，10亿不行，我们可以给你20亿，20亿不够，我们可以30亿。只要来到我们赵国，就即将被载入史册，封为国之柱。你以为我们大夏给不起那些待遇吗？散了吧。对未来有什么规划？您是指人生规划还是学术规划？先说人生规划吧。没有什么人生规划，为科学而生，为科学而死。也许有一天实现了扩核核聚变，可是至于学术规划嘛，我打算面向全球，公开核聚变。你说什么？只有公开，才能够迅速普及全球。能够普及全球的可控核聚变，才是它真正的意义和价值，集全人类的智慧和结晶，才能将它的运用发挥到极致。陈教授，我的目标永远不是名誉、地位、金钱，而是星辰大海。太空电梯到底是什么？明天我会召开一个发布会，到时候你就知道。